从戏曲舞台到电视荧幕，从朋友圈的虚拟世界到人生真理，让我跟您一起分享回忆，分享故事，分享心境。 Sophie 的朋友圈。世界第一名表百达翡丽，代代相传，华人独家代理昌兴珠宝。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 Sophie 的朋友圈。有这样一位非凡的母亲，为了孩子的教育，放弃了中国如日中天的事业，移民到了美国，从此只愿过着平静的生活，只想做一个平凡的母亲。突然有一天，她的内心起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从董事长到家庭主妇，又再一次的华丽转身。让我们一起走进王雪的传奇故事。随着 SBS 传奇文化艺术中心正式挂牌成立，接踵而来的一系列文化活动点燃了大洛杉矶地区民众对中国文化的热情。 SBS 艺术中心文化艺术空间将率先由强大的顾问团开设声乐、器乐、舞蹈、美术、国学、表演等相关课程培训，特别是设备完善的舞蹈教室，丰富的课程内容，将提供当地居民一个领略中国文化的专业指导。 SBS 良好的文化氛围吸引全美文化人士联合举办文化策展、画展、摄影展以及时尚秀都将陆续登场。为了寻找潜在的人才，帮助青年艺术家成长， SBS 传奇文化将举办各大艺术赛事，为文化的传承做出贡献。同时 ，SBS 艺术商店、文化艺术产品平台也将为大洛杉矶地区热爱文化周边产品的民众提供不同的选择。其中主打的品项有红酒。 SBS 传奇文化致力于普及红酒文化，以及精选加州优质红酒品酒会。茶。 SBS 艺术商店期望普及中式茶文化，并甄选优质茶产品进行推广。服饰，以中式元素、西式晚礼服、时尚等设计风格及元素为方向，主营女性及儿童服饰，包括服装、鞋帽、包包、饰品等，以及艺术品，与国内外知名艺术家合作，组织策展等艺术文化交流活动，并搭建书法、画、雕塑等艺术品销售平台。传奇文化传播公司呢，主要有以下三个方面的业务范围。第一呢，就是艺术中心。艺术中心主要是做成年人和小孩子的艺术培训，包括绘画、舞蹈、音乐、乐器、书法。我们第二个业务范围呢，就是做艺术品的推广。第三个呢，就是我们要成立一个传奇文化传播公司的这个女装的品牌，那这个品牌计划在今年的12月份推出。环球东方记者洛杉矶采访报道。刚才呢，我们带着大家一起走进了传奇文化传播公司的开幕仪式，现场啊是一片温馨喜庆，来的都是文人墨客、文化界的各类的人士，那么也充满了一片艺术和文化的气息。现在呢，坐在我旁边的这一位啊，就是传奇文化传播公司的董事长王雪，欢迎您走进 Sophie 的朋友圈。大家好，非常高兴走进 Sophie 的朋友圈，成为 Sophie 第一期节目的嘉宾。王雪姐，我真的非常高兴哈，我呢也是您的好朋友，那认识你这个朋友，我觉得这是我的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啊。当然我知道啊，您当年呢在中国的时候已经有了非常成功的事业，您呢是湖北的妇女企业家协会的会员，同时呢你拥有两家啊年收入在2000万以上的公司，一个是电力工程公司，一个是电器有限公司，是吗？是的啊。在2000年的时候呢，你还报读了华中科技大学，EMBA 的那个学业，对，学士学位的啊。在那一年毕业的时候呢，你是唯一的一位女性的学生，是吗？那是的啊。在事业那么成功的时候，你为什么会要想到放弃你的事业来到美国呢？那一年呢，我儿子11岁，读5年级，那当时我就问他，初中想到哪里去读？然后是在国内呢还是出国？那他毫不犹豫地就讲他要去美国，所以我的儿子11岁
2012年的时候就来到了美国。那个时候呢，我还有很多的工作没有处理，手上的工作没有处理掉，所以孩子一个人在美国那住 homestay。在他留学期间呢，我非常想念我的儿子，那也非常担心他。我当时我就想做企业，什么时候都可以做，但是陪伴儿子成长，那刻不容缓。所以我就放下了所有的工作，国内所有的一切，来到了美国，做一个妈妈，做一个家庭主妇。OK， 就是说在事业和孩子同时让你选择的时候，你选择儿子，因为你觉得陪伴孩子的成长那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对，因为我觉得儿子是我们的唯一，事业以后可以再做。那觉得可惜？可惜怎么选择？因为我刚才讲了，他是我唯一的。其实有一个问题我一直在思考哈，现在我们中国很多家长愿意把孩子送到美国来接受教育，当然接受教育、接受深造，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现象。那么你是怎么看待？就是说把孩子那么小的时候送出国来，到底你们内心真的是怎么想的？我不知道其他父母是怎么想。作为我来讲，我孩子自从他稍微懂事以来，我觉得他是一个独立的个体，所有他的一切由他自己来做选择。那因为他选择了美国，那我觉得在他成长的过程中，必须要有妈妈的陪伴。那我也来到了美国，其他的妈妈。父母我想可能希望能跟孩子最好的，因为毕竟美国的教育资源是在全世界来讲都是最好的。那在中国的时候你的事业非常的忙碌，那又要接过孩子，你又是怎样去平衡事业和家庭这两个关系的呢？从2000年以来呢，我孩子诞生于2000年，那谢谢宝宝。那我的公司成立是在1998年，那时候公司刚开始，任务也是非常重，工作非常多，那我经常会纠结在孩子和工作中间，很难抉择。说句实在话，就是作为一个有做企业的女人，很难在家庭和企业中找到平衡。但是这个时候呢，那我往往会是一定会把孩子放在第一位。其实刚开始有时候呢，晚上也许因为国内很多时候会有应酬，那我的孩子就是可能11、12点很困很累，还会坚持要等到妈妈回来。听到我走进房门的脚步声的时候，孩子终于会把很困的眼皮合上了。所以呢，应该是在他5岁以后，我就推掉了所有晚上的应酬，专心来陪伴孩子。所以对孩子来说，妈妈也是最重要的。对呀。那么到了美国，我想一切都要重新开始，一切都要从头再来。那你从一个董事长就变成了一个家庭主妇，完全的就是作为一个以妈妈的角色在美国生活。那刚来的时候是不是很不习惯呢？是啊，我印象很深呢。我从2013年12月第一次踏上美国的土地，那来了以后练怎么走路、过马路都不会，都是儿子教我。所以包括去，我记得第一次去 Costco 买东西，还因为语言不通发生了一些不愉快。那当时我回去的时候，其实，很伤心，我哭了。因为在中国，我觉得我是一个无所不能的一个女人，到这儿来了，好像是幼儿园的 baby 需要我年纪12岁的儿子来照顾我，所以非常失落。那因为还要在美国，在国内呢，所有的就是，生活上有阿姨，出门有司机，公司有秘书。这个办公室的文员，一大堆的人为我绕着我一个人转，那到这儿呢，就是我一个人绕着自己转。所以说呢，那从小到大我从来没有做过家务。以前在国内可能端杯水都会阿姨送在手上，那到这儿了，一切都是自己来学。但是呢，我觉得能做好事业的女人好像什么都不怕，所以说做饭也是从那个时候开始学起的。那到现在为止呢，4年过去了。我觉得我可以烧的一手好菜，然后经常请朋友到家里来一下 party。那
当你的儿子第一次尝到你亲手做的饭菜的时候，他是不是很快乐很幸福？对呀、啊、然后有时候看到儿子这个吃着我做的东西慢慢长胖了，真的很开心，很开心啊。其实我也见过你儿子啊、长得很高，一米八几。对对对、那现在他已经在读他今年11年级，因为暑假期间刚好他申请去雪城大学读建筑的暑期班，因为他希望就是自己一会儿去读建筑设计，那他的所有的选择我都是支持的，而且都是他自己去规划他自己的人生，去设定他自己一个目标。对对对、那王学姐，其实作为好朋友哈，我也知道你来了美国以后，你又找到了你自己的幸福，就是认识了现在您的先生Ben。对对其实说起这一段来呢，好多朋友都说这是一个传奇的故事。我来到美国，因为没有地方去住，然后就租房子。那租房子的时候呢，刚好那Ben呢也是我们刚好住在一栋这个 house 里面，所以就这么就认识了。他是一个非常善良的男人。能不能够让我们现在一起见见他呢？好啊，好啊。OK， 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回来 Sophie 的朋友圈。那么从一个董事长变成了家庭主妇，又一次的华丽转身，非常恭喜王学姐，她找到了属于她自己的幸福。那我们继续回来，来和我们的姐夫 Ben 一起聊一聊他们的人生。嗨，你好，大家好，我叫 Benjamin， 是希娜的先生，很高兴理解。我是一个非常幸运的女人一到美国呢，我是应该是2006年就和我的前夫分开了，那一直独自带着孩子。刚才也讲了，到了美国人生地不熟，什么都不会，重新一切重新开始。所幸呢我遇到了Ben。他觉得呢我的孤儿寡母非常辛苦，所以说经常会给很多很多的帮助。那在慢慢相互了解的过程中呢，我们觉得两个人可以走到一起了，所以我们就组建了一个幸福的家庭。其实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们也还是有很多的冲突，因为毕竟他在美国生活了30多年，那很多的习惯然后理念都相对的西化，那我是一个标准的传统的女人。那刚开始我们可能很多的纠纷是在孩子上面，他觉得我对孩子太过于溺爱，男孩子应该狠一点，所以说在这方面我们还是有些争执。不过我倒是觉得啦，夫妻一起生活最主要是一种包容。然后跟我太太相思嘛，也是一种缘分，上辈子注定什么时候应该碰到面，什么时候应该要怎么样，都有已经都注定好了啦。那么我太太他今天有这种成就，真的很感到很骄傲，也很荣幸有这位老婆。姐夫也提到哈，其实夫妻之间相处最重要的就是一种包容。那么其实我也觉得，对一个女人来说，对一个女人成不成功来说，其实不光光是看事业，还是要看家庭，是吗？对，我觉得对于女人来讲最重要的是家庭幸福。其实人生幸福或者不幸福，什么叫成功，没有一定的概念。那在我的概念里面，我觉得一切很平顺，可能这就是幸福。所谓的成功，挣钱多少并不代表成功。那我自己觉得我现在是个非常幸福的女人。我的老公非常的疼爱我，你也知道川剧文化传播公司开业了。那所有的装修装饰都是我的先生带着他的团队在一个月内给我赶出来的。最后开业前的一个礼拜，几乎每天晚上都工作到12点钟，我觉得特别感谢他。那然后在我的人生步入人生的第二春里面能遇到他，我觉得非常幸运。我觉得我是个非常幸运的女人。然后那我儿子现在你也见过，1.8米的大个子，然后现在成绩也不错，然后他也有他自己的选择，
然后他今年年底应该就会收到大学的 offer。 嗯，所以其实我很怕圆满，因为世上没有圆满，但是我自己觉得，我有时候给我先生讲，我说我现在的人生真的很完美，我说我很怕，我不知道会在哪个地方会出差错，那我希望也可能是我这个总之嘛，其实我不会那么想哈，因为王学姐你现在找到了你自己的第二次的幸福，那因为你之前已经有经历过一些不完美的东西了，所以现在是在修一下，是在补一下前面的不圆满的东西，所以这是一件好事情，你要感到非常的放心，不用去担心那些不需要担心的东西。对呀，对呀，对呀，所以呢，我们两个人，总之我们两个人也会对我们的后面的人生也会有规划。总之他呢总是默默无闻的支持我，他就说，哎，老婆没事儿，你想干啥你就说就是了。你要我做啥我就做就是了。 Yes man。 那就是那这个话题我转过来哈，就是原来你是一位董事长，那变成了家庭主妇，那这一次你又华丽转身重新出来开创一个新的事业，那是不是也是因为跟先生的支持有很大的关系呢？对呀，你也知道，我来到美国，从这个做企业的女人变成家庭主妇是因为儿子。那现在儿子长大了，他就会有他的路，那我不可以去干涉和包办太多。我当时也想过退休，我给我先生说，我说那我们两个人环游世界，或者说我们到中国某个地方我们去做做义工，这样的就是很闲散的度过自己的后半生，但是心中好像总是有一颗就是不安分的心。那后来在洛杉矶也认识到很多非常好的好朋友，比方说索菲尼呀，谢谢，还有这个何念丹老师、孙小豪老师，然后因为很多的好朋友，对，因为你们都是从事文化教育方面的，那也给了我一些触动和感动。我觉得你们都是在这个传播中国文化的这条路上很艰难地走着，因为你们是艺术家，那我呢，我就在想，那我能为你们做些什么呢？那我自己觉得我毕竟是一个做企业的人，所以我很希望能用自己的力量能会去对你们有一些支撑，有些支持，那也能为在美国传播中国文化能做一些贡献，所以说呢，我就成立了这个传播馆，就传奇文化传播公司。对，这就是你为什么要创办这一个传奇文化传播公司的这样一个触动和一个理由和一个原因和一个想法。对呀，所以说对。那这个传奇文化公司现在你主要它覆盖的是哪一些方面呢？传奇文化传播公司呢分为三大个板块，第一个板块就是这个艺术中心，那艺术中心呢就是重点是做培训，然后演出，策展、对，就是比方说我们这个这边的一些艺术家、书画家，搞一些作品的展览，或者国内的这个在这边做一些展览。那然后呢，艺术中心主要就是刚才讲了，就是有音乐、美术，然后这个国画了、油画了。那另外还有就是我们的形体训练啊，那你也知道，孙雨婷老师也是我们洛杉矶比较有名的模特界的教母，是。那现在她加入了我的公司，对，她也是选美小姐啊，专业模特的指导老师，耶，所以我们以后可能就是公司开业以后，马上就会开班开课，就是，从无论年龄，只要你爱美，就可以走进传奇文化。其实王雪姐，我真的觉得你做了一件非常非常有意义的事情，也是让我们在洛杉矶的一些文化人非常敬佩的这样的一件事情哈，包括我自己，我也非常的有体会。在跟你平时的交流中相处中，我知道你是一个非常非常乐于助人的这样一个好人，那你在我们朋友圈里当然也是有口皆碑，你是非常好的，有好非常好的一个人缘，那这是因为跟你自己的为人是离不开的。我记得在我们在做一个演出，那个时候应该是花好月圆演出，你第一次来看是吧，看完以后你就跟我说，哎呀，你们太棒了啊，你们做那个
个中国的传统文化太了不起了，所以当时我记得非常的深哈，你就跟我非常真诚地讲了你当时的一些感受。那么在之后你也一直其实在帮助或者在 support 也在支持我们洛杉矶很多在做文化事业的这样的一些朋友们，所以我也非常感谢您，包括我们上次的一个演出叫一带一路，一带一路春之声是吧？春之声、然后你也是我们的一起协办的这样一个伙伴哈，然后你当时就说，你说我一定要把传奇文化公司开出来，希望我有多一些些的能量，多一些的资源和能力来帮助大家，所以我相信我们洛杉矶的一些文化人士会非常非常的感谢你的。其实不用谢了，刚才我先生讲一切都是缘分。那说起传奇文化传播公司呢，刚才讲的是第一个板块，就是艺术中心。那艺术中心我在开业的仪式上也讲过，艺术中心不是学校，它是一种生活方式。就说我们希望，就是因为我以前是做陪读妈妈的嘛，感会非常深。那经常孩子去上课，我接来送去，那一直都是在车上坐着等，很多时候真的一坐就是两三个小时闷在车上。那所以我的艺术中心里面就是妈妈孩子可以一起来学习啊，孩子学孩子的，妈妈有妈妈的事情，这样呢也不会觉得无聊，也不会觉得自己浪费了自己的人生去陪伴了孩子。所以我觉得但是呢现在因为场地有限，艺术中心规模相对还比较小，我希望两年以后能开一间相对比较大一点的这个艺术中心。对呀，在你的那个开幕式上，我有听你说过，你说在两年之后可能会开一个更大的文化中心。我期待你的你的愿望一定会实现的。好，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非常开心，今天我的好姐妹们也和我一起走进了 Sophie 的朋友圈。那在我旁边呢，就是我们公司的营运总监 Alice。好 ，Alice 你好，那麻烦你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下。我是 Alice， 我在英国曼彻斯特大学拿到了企业管理学博士的学位。在来到美国之前，我一直在大学任教。到了美国之后，认识了徐娜姐，她对教育也是非常的有热心，但是她更想要推动我们的中国传统文化，于是她成立了 SBS 传奇文化公司，并且推荐我到这里面来做运营总监。这是我第一次在业界工作，但是我感觉非常的有挑战性，因为这是一个可以搭起中西文化交流的桥梁，所以我很高兴能够来这里工作。徐娜姐给我的印象，她就是一个像中国古代画里走出来的侠女，路见不平拔刀相助，总是对朋友非常的照顾，所以我也很高兴能够在这里贡献自己的一臂之力。接下来我要为大家介绍我们 SBS 的艺术总监孙雨婷老师。我非常荣幸也非常高兴的能够进入这个 SBS 传奇艺术文化中心，能够担任艺术总监，也非常感谢王总给了我这个平台。那么我们公司接下来呢，就是我们会训练各种不同年龄段的男男女女在生活中的各种穿戴气质形象的打造，希望能从我们 SBS 公司出去的每一位都非常的传奇人生。谢谢。那么站在我旁边的这个就是 Angela， 这个也是我的学生，是我一手打造培训的，她是我们 SBS 的形象顾问。 Hi everyone, my name is Angela and I am Miss Chinese International 2018. I'm very happy to be part of SBS Wonder Culture and I hope more people will join us. Thank you.刚才已经介绍了哈，徐老师传奇文化公司的形象代言，我真想了解一下，那黄学姐你怎么会想到要请徐宝来担任你公司的形象代言呢？那喜宝的妈妈呢，康妮是我非常好的好朋友。2016年呢，喜宝获得了洛杉矶华服小姐的冠军。在喜宝的庆功宴上呢，我认识了喜宝，见到了喜宝，那我被她的美丽所折服。随着认识的了解的加深，我又觉得，喜宝不单是外表的美丽，内在呢更美。
她是一个具有传统中华美德的一个女孩子。那在现在这个年龄，在旅居海外的孩子们中呢，是非常少见的。所以我特别爱她，那然后也希望呢，去在她以后的事业上呢，给她一些支持。那我们SBS 传奇文化传播公司的定位呢，就是做中美文化的传播和交流。另外一个呢，我们希望做一个环保的、绿色的、健康的这样的一个产品、文化和人。所以呢，我就请喜宝，我觉得它非常符合我们公司的企业文化，所以呢，我就请喜宝做我们公司的代言人。在我心里，王雪阿姨是一个很伟大的一个人。他不单对我很照顾，他对所有他周围的朋友亲人，不管是不是朋友的，他都会就是很善待。然后我觉得每次我们聊完天以后，我都会学到很多东西。我觉得他对我这一年以来的支持是无法代替的。我去2018年华服小姐比赛的时候，国际中华小姐比赛的时候，他就是很支持我。然后在我人生里，我不管干什么，他都是很支持我，鼓励我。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继续回来 Sophie 的朋友圈。那么王雪姐，刚才你也提到了哈，这个传奇文化公司有分几个板块来规划你这个往下走的这一个文化之路啊，那可不可以继续接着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公司的其他的板块部分呢？刚才我们讲的是传奇文化艺术中心，那我们还有两个板块呢，就是留学游学，就是我们留学呢，因为你也还是又回到最初我来美国的原因了，就是因为孩子留学。对，那因为这四年我有很多很多的体会，所以比方说很多父母可能在国内有企业，那很难陪孩子，那孩子其实在这边是非常孤独的。是，那我也发现我儿子身边有一些小朋友呢，其实因为正值青春期嘛，想法也很多，可能有时候思想会走入一个死角。所以我现在我做的这个游学项目呢，就是我们设置了有5个 project。那其中有些呢，就是可以国内的小朋友可以利用2个暑假到3个暑假到美国来修一些课程，最后一年呢就到美国来读，那这样呢就完成整个的高中课程。那这样他们就可以尽可能少的离开父母。对，那但是因为今年呢，其实这个项目呢今年4月份已经在中国就落地了。那因为我这边没有一个这个工作场所，所以说今年我们的所有的营队的团员呢都在纽约完成夏令营。我想明年应该是回到洛杉矶来。一定会。这是游学留学的这个板块。对那么另外还有一个 那第三个板块呢，我们就叫做艺术商店。我刚才讲了我的艺术中心呢其实不是为了盈利。那我办艺术中心的时候，也有很多好朋友就问，哎，辛娜，你的盈利点在哪里？我说我艺术中心的目的不是盈利，就像你前面讲的，那因为有这么多好朋友都是做艺术的，我希望给他们有一个这个平台，能让他们去传播他们的这种艺术，这种给其他的这种小朋友们，或者给更多的我们的华人。那我通过可能盈利呢，是想通过我的艺术商店来盈利。那艺术商店呢，就是重点可能是在国内，因为我也发现我身边很多艺术家真的是艺术大家了。那我们常讲这个洛杉矶卧虎藏龙，其实各个拉出来，在国内如果在国内的话，都是这个顶尖级的人物。比方说像您。谢谢。所以呢，我会利用网络的平台，因为我国内会有一个非常优秀的策划团队，会利用网络的平台。比方说，哎，我们孙老师的字，那这一次就参加了这个中美建交40周年的这个邮票。那但是国内很多人不认识，那我们可能会通过网络平台去帮他做一些推广，做一些宣传。那让我们这个就是孙老师的字呢从美国再回到中国去，那包括比方说何老师的话呢，然后可能我会做这样的网络上的这个艺术品的销售那盈利来同时再回馈给我们的艺术家们，让他们继续在这里去做一些创作。这其实就是你最终的一个目的。对，这就是我最初设定 SBS 的一个想法宗旨，就是一个想法，就是等于说我用企业运作的模式，
把我们艺术家的这种能量发挥出来，那也让我们国内的人更多的了解我们在国外的这种华人艺术家。的确是这样，王学姐哈，到了一个新的地方，来到一个陌生的国度，一切都要从头开始，重新再来。那当然了，包括朋友圈也是需要重新去组建的。那我相信，因为你对朋友的真诚的态度和你对生活的热爱的态度，你的身边呢一定会有许多志同道合的朋友们走到你这里来。你也跟我们介绍过，在你的这个公司里面，你几乎把我们洛杉矶一些知名的文化名人都担任了你公司的顾问，是这样吗？对呀，这就是我值得骄傲的一件事了。也是他们，如果没有他们，我可能没有胆来成立这么一个公司。我曾经跟你私下里谈过，那我既不懂教育又不懂文化，那却做起了文化的事情。那我说不怕呀，有你们在，我什么都敢干。那比方今天呢，就有很多好朋友来到了我们 Sophie 的朋友圈。是啊，王学姐，你看你本来是一个做电力工程的，做电器这一方面的一个董事长哈。那现在来到洛杉矶以后，开始了一个翻天覆地的变化。当然，我知道你平时也喜欢学画画是吧？学书法。然后还有古筝，还有茶道，是不是兴趣爱好跟以前也都不一样了？是跟你周围的朋友们有关系，对不对？其实这个事情讲起来，我觉得也挺有意思，因为我说我的前半生是为了生活而工作，那我现在开始呢，我是为了自己，为了生活而活着。其实从小每个女孩子都有什么唱歌梦啊、舞蹈梦啊，那然后呢都想这个琴棋书画呀。那现在第一有时间了，所以说呢身边又有这么多就是这个文化名人，这是真的是我的幸福。所以呢，打比方我跟这个何老师学画画，跟着我们孙老师学茶道，那然后也我的舞蹈老师呢，陈静老师也是非常非常在国内以前也是非常有名的民族民间舞的这个顶尖的领军人物了。所以我觉得我还是非常幸运的。前半生赚钱呢是为了活着，那现在呢就是孩子也大了，有钱有闲啊，那我所以说呢，刚好我身边呢又有这么多我们洛杉矶的文化界的名人，那所以说我真的是非常幸运。听到你提到儿子了，那么在儿子的概念中，你原来是一位董事长，变成了家庭主妇。那在这一次的又华丽转身，重新创办传奇文化这个公司，那他很支持你吗？说起儿子呢，真的每次真的是心中充满喜悦。我刚才也讲了，就是成立这个公司，一是有这么多朋友的支持，那最主要的其实是我儿子在后面在推动我。我儿子就觉得他眼中的妈妈就是一个做事业的女人，那现在就退休是不是有些早了？所以儿子总是说，哎，妈妈去干吧，没事，我支持你。哇哦，那其实我的每一步就是应该说从他6岁开始，我公司大的决策他都会参与的。那这一次呢，很多的 idea 都是他给我的。哇哦，耶！所以我自己还是蛮开心的。就是说，儿子鼓励你，支持你， no. 妈妈没问题，你干吧， yeah. 所以让你更加的有信心，更加的坚定了自己的这一个想法。Yes, 对呀、啊，事业家庭双丰收，而且又有那么多的志同道合的朋友们支持你、爱护你、拥护你，在我看来，王学姐真的是一个非常成功的女性。看到了你带着温柔的心，带着柔软的身段华丽归来，让我们共同祝愿王学姐的传奇文化创造传奇。感谢收看本期 Sophie 的朋友圈，感谢王学姐做客 Sophie 的朋友圈，我们下期再见。再见。世界第一名表，百达翡丽，代代相传，华人独家代理，昌兴珠宝。